稍微有点计划性的哈。所以你甚至于可以上蓝色都没有关系哈。好，那背景的部分哦，基本上统一一个色调就好哦，因为我们现在背景蛮花，你看背景很多东西，但是你不要这样画，你就画一个同一个颜色下去就好了哦。同一个颜色色调上有光线上的变化就可以了哦。水煮要做出来吗？要啊要啊要做，还是要做哦，各自还是要做，尽量做啦啊。然后刚开始的颜色哈，如果说你比较没有把握性的话，不要直接用太亮的颜色直接上，可以加一点灰色上去，可以加白，哦，可以加白，让它稍微灰一点点，然后你才越加越亮。千万不要刚开始就用最亮的颜色加上去哈。有些是它的那小椅子，它那绿也这些，加到你看看，看看吗？哦，你这暗的先上之后，这个亮的再把它加上去，要一个底再加哦。亮的地方哦，永远都是最后重的哦，都是最后才加的。哎，哎，电哦，不会有忘记了吧？太冷了吧？所以那不是理由好不好？那什么？感冒？小米，公感冒。跟前一阵子说解除了，是危机解除。前几天很热，这1、2天又哦，又突然变冷。哦。这几天都穿棉袖子，跟夏天一模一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你看哦，直接也是一样哈，不要用到最亮的上，慢慢加亮。柳丁的部分哦，刚才我们是不是加了这些，对不对？就慢慢往下刷，让它渐层，把立体感做出来。从大哥来啊。我亮的上。好，慢慢的往下渐层下来，它就有立体感下来。亮的先上，你从亮的上。昨天跟今天的天气差太多。对啊，今天怎么那么冷？明天更冷啊！今天晚上跟明天，今天晚上跟明天会更最的。我以为冷到今天为止。今天晚上到明天了。哇，这很冷。在台北都要下雪了。下雪，假死人。
哦，加慢慢叠上去。哦，那像那个橘子，它上面有那个头凸起来，你要把那个头凸起来画起来。哦，画凸起来哈。袂三开啦，倒袂开啊，迄种倒，即个拢唔知怎样讲，倒袂开啊，斜了。好，变成块状叠哦，像你这样叠，亮的下来往下拉，它是会接触到下面的颜色，它就混合在一起，你把它刷平，那它就会圆起来。好，好，那形状你不一定要修得很圆顺哦，因为基本上大自然的东西很少是圆顺的啦，不会很少像鸡蛋那么平整，它边缘一定会这样起伏嘛。所以你不要把它修很圆很准哦，因为这样会失去它的意义哦。所以这个我们讲那个是属于造型的一个部分，所以不需要那么的平整的哈。我尽量把它那个趣味性画出来。哦，你可以继续加，因为其实你看现在都还可以再加。哦，越亮的加的叠的越厚。哦，都还可以再叠，你就厚厚的叠上去就好。可是它连声音有那么大。你就慢慢叠哈。你油如果用的没有很多的话，其实都还是叠得上去的哈。所以油绝对不要用太多哈。像头的部分哦，可以再加哦。好，那记得哦，我们一直在讲一件事情，你要让它东西亮起来哦，不是加白哦，就是说，例如说像这个地方哦，你要让它很亮的时候，不是加白色哈，你应该是直接用那个它的原色，例如说橘色，你就用最亮的橘色去上，它才会亮，才会跳出来。哦，例如说像橘色的部分。它笔不一定要洗，好，新同学啦，笔不一定要洗，你可以用那个布擦一擦就可以继续再换色的哈。比如说你最亮的地方，其实应该是用这个颜色，那个橘色直接上哦，因为上的时候它就是会最亮的颜色。哦，它那个橘子最亮颜色才会跳出来，它不是加白色哦。加白色只是让它的彩度整个都降低而已哈，彩度跟明度都降低而已哦，千万不要这么做。加白只能画那个反光的地方。不过这个太假了，这个怎么想给啊？我基本上对哦。无呢碰干呢，你讲什么？真实的没有这样子啦，对，而且那个我那个